等一下这场比赛结束哦，然后就可以了，就可以了。好好的爬梯探法，好好的爬梯探法啊，就可以准备欣赏大家期待已久的4位 judge 各自的 judge solo。所以请动作不要错过，太早走就没有好看的可以看了。OK， 现在大家应该等不及了。 准备揭晓结果了 ，Judges are ready. Judges, 3, 2, 1.